我真的今生今世都不忘记得他素秋的。阿姑娘，我相信你都是饱学多才的。我读的素秋给我的师你听下，他真的很才学的。有一首寄请吴诗，写在桃花尖上，传递在梅花冠，并交在锦妈冠上。佢话斜燕的纱裙，提尽相思句，不见相思佳人，染下相思已平我。一首话更一份梦拉成，收割年孤零，分龙难取暖，谁泪到天明。素秋给我的诗我从来没被人看过的。你怎会知道啊？没有，那我怎会看过呢？不过归国女儿乡春之句都多数是如此的了。我断估的啫，这么巧会估得这么重呢？哦，这首是最不长的。他说明薄似桃花，博士一日那情，今日只上红桃花，博似秋凉令。最后一首寄心声啊，写在红罗帕，正话嗰句你话古种，咁呢个又咁啱嘅，你梗系食饭神仙啦。点会呢？不过又咁啱，我又古种啫。所谓天下有心人，所见略同。何况圣人都有云，话益则累众，咁我种其一，又何难种其二呢？哦，哭哭哭！哭一句十分情，只留得一分话冰。Oh,
埋身啊胭脂情。姑娘，你未曾试过就唔知啦，唔信你试下。哎呀，我听见都怕咯，仲敢试咩？Sick.